we start to look into 3D printing. It does reduce the manpower by about 50%. 我们可以打印4粒 BBU 出来，24小时里面。60头大象的重量，一直到把这个墙压坏，看它最后能承受多少力。你看，它就爆了。你能相信吗？像这样子一间的厕所，如果运用3D 打印技术呢，只需要花4个小时就可以打印完成，而传统建筑技术呢，却需要整整1天的时间呢。编导，你相信吗？最近几年，新加坡开始认真研究一项听起来很科幻的技术——打印建筑。从第一座3D 打印行人桥到小孩子玩耍学习的托儿所，都已经开始用3D 技术呢来打印出建筑结构了。随着建筑工人越来越难找，建筑成本越来越高，3D 打印技术会不会成为建筑业的新答案呢？虽然目前3D 打印技术在本地建筑业仍处于起步阶段，但已经有开发商开始尝试把3D 打印技术带入未来的民用建筑当中。我现在站在你们的，就是算是一个成品了啦。我看得出这个形状，这边是给人家冲凉的，对。然后这边应该是放马桶，对。后面那边应该是放洗手盆，对。所以你们印完这边之后，就是马上送去工地，然后给它放进去一个 shape 吗？还是说我们3D 打印出来了过后，我们还需要加装一些吊装的螺丝，是说来给整个3D 打印可以吊装，然后我们会送去一个 feed up yard 来组装，然后我们会做一些 waterproofing membrane， 然后塔林，然后会装洗手盆，然后还有厕所，是地砖这些然后才送过去给工地。然后工地就是同样的，跟预制板一样，就是把整个3D 打印的厕所给吊上去那个楼层，就像雷锅这样，就是好像雷锅这样子的，一叠一叠的装上去。这几年，新加坡几个试点项目的成功，也证明了3D 打印技术确实能有效提高建筑效率。传统 precast BBU 的一个生产，我们大概需要差不多整6个人来生产，然后1天只可以生产1粒。因为混凝土你需要有硬度，你才可以起模。然后我们的3D 打印 BBU， 我们只需要1个人来监督整个打印的过程 ，which is 4个小时里面，我们都可以把整个 BBU 给打印出来。其实我们可以1天里面，我们的机器的设备，我们可以打印4粒 BBU 出来，就是24小时里面。PVC is what you do is you print everything off-site, and then you bring it on-site for assembly. So that will bring down the manpower needs on site and is a lot more productive. With that, also we start to look into 3D printing, and in this project where we did with Warhub, it does reduce the manpower by about 50%. I would say it's essential for Singapore because we are always looking for manpower. 3维打印技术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让建筑工地更加整洁。因为减少了现场浇筑的工作，它省去了为浇筑结构而搭建的临时模板的需要。3D 打印或许能节省时间、减少人力，但距离真正走进主流建筑工地，还有一道关键门槛，那就是它必须能打印承重结构。其实我们3D 打印现在的阶段还是属于非结构性的构件。就是因为它还不够硬吗？还是说？其实不是，力度那方面，我们3D 打印的混合物其实跟传统的混凝土阳灰40的一个阳灰是一起，只是说我们3D 打印现在非结构构件，是因为我们没有在3D 打印里面把钢筋给混在一起，所以这个还是在研发中的一个过程里面。位于雾兰的景林家园项目就首次尝试突破这道技术门槛。国大的团队利用3D 打印建造幼儿园的外墙，再结合钢筋和混凝土，让墙体结构具备承重能力。I think technology-wise, they have also demonstrated in the project that it can be used for structural elements. So the bonding between them is important. So we do tests to make sure that the bond is sufficient for them to work together as an integral material, both the infill plus the 3D printed material.
虽然听上去很炫酷、很高效，但对普通民众来说，他们更关心的问题是：打印出来的建筑真的安全吗？主要的关注点在于确保三维打印的结构构建能够达到与传统建筑相同性能标准，尤其是在结构完整性和材料性能方面。新加坡在今年初刚发布了一份三维打印技术参考指南，为那些希望采用或扩大三维打印技术的业界人士提供更清晰的方向和指导。面对如此严格的建筑要求，我们到底要如何证明这些3D 打印结构真的符合安全标准呢 Hello， 你好，你好，打扰你好。听 BCA 说你们已经开始研究3D 打印结构的承重技术了，对不对？是的，所以今天特别来到你的实验室，想要和你了解一下这背后的科学，可以吗？可以，欢迎。好，我们来，我们走。走。这是我们实验室最大的加载设备，它是为了测试3D 打印混凝土墙体的最大能承受多大的荷载。这是根据 BCA 的设计要求，我们一定要确保它的安全性。所以我们现在在机器底部看到的这层水泥，就是你们打印出来的一个结构，它就是被压在机器底下，然后你们就要测出说它到底可以承重多少压力？是的，现在这个实验，你看到的实验，我们已经大概进行了半个小时。哇！现在它的承载力从0一直加到了大概300吨，300吨相当于60头大象的重量。哇！我们等一下还要继续加，一直到把这个墙压坏，看它最后能承受多少力。你看，它就爆了。这台相机呢是为了这个测试，是为了模拟2种不同的打印底部的条件。我们是用的图像处理的方法来无接触的测量我们的3D 打印混凝土的收缩。因为混凝土里面会有很多水分，这些水分会慢慢的蒸发出来。当水分脱水以后，混凝土脱水以后，它会慢慢变小、变短。然后如果不好好控制的话，它会开裂。新加坡的特点就是天气很潮湿，但是呢，阳光它的照射又很强烈，在这种情况下，它的收缩的问题就很严重了，我们需要特别的关注。我们做完这个24小时通电实验之后呢，我们会把它们劈开，然后呢，我们会在这个表面来给它喷上一个特殊的化学样品，叫做硝酸银溶液。我等下会有颜色的变化，变白的部分呢，就是有氯离子进去的地方了。看得出就是暗色跟比较浅色。是的，这个白色的部分就是刚才的盐水从这边进去的，这是普通的混凝土的。然后呢，这个是3D 打印混凝土的，也是盐水从这边进去。但是呢，因为它的这个我们打印的过程调控的非常好，材料的选用也是非常高质量的，所以它的深度你会看到比这个明显就会小很多。所以呢，就证明如果都是里面有钢筋的话，这个会首先生锈，这个就会晚生锈。3D 打印确实更省时省人力，但是很多发展商还是觉得它现阶段的性价比不够理想，因此大多数的建筑业者还在观望。I think 最主要就是建筑行业对3D 打印的一个接受度，对于它的生产出来的一个结构性，这个是我觉得现在建筑行业还没有开始接受3D 打印的一个挑战。The machine can actually work continuously, but if it's only used for one project and you only utilize like 20-30% of the time, then the other 70% will not be utilized, then the cost will be high for per project. In terms of the material wise, the mix is also different. Right now, there are fewer players who are providing this mix. 商用的3D 打印混凝土的材料会比普通混凝贵大约3倍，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它加了额外的添加剂，然后呢，它的材料的选取也是高品质的，比如说它的细砂和它的水泥。
第二个的原因，因为这个3D 打印的材料，它基本上是从国外运输过来的。现在我们的研究团队正在研究如何利用本地的废弃的材料，或者是再生的资源来制作这个3D 打印水泥。我可以举2个例子是一个就是我们用收集的废弃玻璃磨成粉，这个粉就可以取代超过1半以上的水泥来做我们的3D 打印材料。是第二个例子呢，是一个新加坡的有很多的废弃的海泥。在我们很多的工地当中，要挖出来一些泥，那些泥是没有用的，然后我们就可以通过简单的处理，把它变成类似于水泥的材料，这样子我们就不需要从国外进口水泥。似乎无所不能的3D 打印技术已经开始出现在现实工地当中了。它或许不会马上取代传统施工，可是呢，它正慢慢的开始改变新加坡未来的建筑模式。或许以后我们可以期待的就是等候时间更短的房子，还有更多特别形状的建筑。